嘿，大家好，我是醒猴。嘿，大家好，我陈浩。那么今天的这一部影片，我们带的是蝙蝠侠走这个慕容路的一个实战解说啊。那这一场呢，带来了很多的这蝙蝠侠拉打的一个画面。那在前景也看到这蝙蝠侠的好朋友哦，有亦敌亦友的超人哦。在前面呢，我们普攻个几下就快嗝屁了。那蝙蝠侠这个角色呢，在前期来讲是非常非常强势的一个角色。那这一场呢，本来想打野，但是就有灵力打野，那我们就走慕容路，并且我们这一次出游荡者之靴哦，那并且在前期还多了一个破阵，那增加自己的一个支援的速度哦。那打起来的话呢，能够呢顺便帮队友带一个风向，那看到对方的娜塔亚哦，那快速的呢对他造成一波伤害之后，对方刀锋杀了过来，那我们稍微的躲避一下哦，对方的人真的很凶哦，我们在这里喝止一下，小心一点，还好图伦没死，但是呢如果图伦嗝屁的话，刀锋已经过来刷我，那我可能有机会呢对对方刀锋做一个晕眩塔下击杀，那这再一个斩杀成功得到了力量全员。那蝙蝠侠的被动呢，我们稍微快速的来讲解一下，并且讲一下他的使用的一个好的一个方式啊。那蝙蝠侠这角色其实也算蛮元老，但是有些人可能还不太知道哦，蝙蝠侠的一个这个他的一些有一些小小细节可能不太知道，那有可能你也知道，那就也没差。那蝙蝠侠呢，在如果附近有敌方英雄的时候哦，你的这个跑速会增加 20% 啊哦，那这个标示呢可以从你脚底下的一个会有脚底下会有一个 mark 会出现。那所以呢有些人之前呢，有些人会用蝙蝠侠呢当做一个辅助哦，因为呢你很容易就可以看到隔壁草丛有没有敌人啊，不太需要开视野啊，但是这个观察的话就要从脚底下来看。那他的E技能呢，还有一个额外的效果，大家把我们注意到，就是呢他如果呢打到敌人的话呢还可以再随机的对附近的敌人造成一次相同的额外伤害。你可以仔细看，比如说我们打这个前面这个小兵兵呢，用E技能打他的时候，那在附近的这个小兵兵呢也会呢有一只遭受到同样的伤害。那他这个伤害是针对于敌人哦，所以呢兵跟这个英雄都是会这样的哦。那再来就是他的这个二技能啊，我们二技能呢命中到敌方的人的时候呢，你再普攻一次或者再丢一次技能都可以让对方造成晕眩，直接困起来在嘛。然后再来呢，你可以恢复生命值，那这个生命值的恢复的多寡呢跟自己的物理攻击也是有关系的。好，昨天在抓对方刀锋，但对方刀锋这个坦度有点坦有点坦坦到杀不了那最后呢，他的大招呢他大招就是直接隐身嘛。那你隐身之后呢如果呢你的隐身解除你可以提升攻速 50% 而且有5秒钟的时间。所以呢在你大招解除之后呢，不要急着想要逃跑，你可以持续用普攻猫别人那我们蝙蝠侠呢最主要的都会出到这个物攻啊，所以你的普攻其实伤害是相当高的，所以大家不要害怕但由于呢你的这个出的物攻比较多的话，你还是要稍微的躲避一下小心一点不要让这个自己呢遭遇到这个不测啊，你知道吗？就是有时候我们太薄在团战中间啊还是很容易嗝屁。但蝙蝠侠还好，就是他 CD 比较长比较短一点，所以呢我们还是可以有效的做一个拉打。那我们刚刚看到这个灵力嘛，本来想说要跟队友一起抓的，但应该是他跑掉了，跑一下塔里面。那上塔刚刚被对方直接胁迫拆一波啊，蛮可惜的。那这边稍微的等待一下兵线，那队友这么一坨人一坨人的来，对方灵力吓得一个大惊，从早到晚失色啊。那这一波呢，本来想说要回家的，那我们看一下下一件装下一件装可能会丢一个这个全能武器，我们伤害呢可以比较高一点。好，那这边直接隐身。我刚刚在这个中路的时候看到小地图下路的这个艾米丽，那搭配队友扣一个集合，直接下来。那蝙蝠侠呢强的时候呢就是像这样这机动性非常非常的高哪边有敌人哪边去，哪边凉快哪边去，哪边有人头就往哪边跟。那你可以看到小地图上超人准备来防守下塔，而我们队友也很有意思的去卡了我这个左上角的位置，这边遇到对方的超人马上跟上来，一个
二技能，但可惜没有命中到。不过队友呢也是相当的 carry 啊，直接杀进去杀对方措手不及。可以看到上路呢聚集了一坨人啊，那我们这时候呢赶快快速的哦想要去上路支援，但是中路有兵线把他推过去。这时候对方三个人都消失哦，马上进入隐身状态。而我这边要先观察一下对方的一些后排位置，但很可惜这个大招是失误了。那是一个明显的偏差失误啊、哦！如果有酸酸想要嘴的话，也可以嘴一下啦，没关系的哈。那毕竟呢，我本身呢也不是说很专精蝙蝠侠啦，但是就是稍微的可以跟一些人分享一下这个经验啊。蝙蝠侠强的人大有人在，我们这边看到对方的后排的位置哦，搭配伯顿啊，朗伯不好意思啊，伯顿他是伯顿，这个伯太多了。那你可以看到刀锋在上，所以这一波呢基本上。是可以打的，因为我们现在是一个四打三啊。那现在遇到对方的超人，那我的魔人已经快没了，不过没关系，对方超人血量剩一半。这时候呢，看到他往上走，我们预测一下二技能他的位置，缓速之后一个一技能加一个斩杀，哦，成功的在收掉对方的超人。而这时候看到刀锋呢，从中路缓缓不急不徐，好像回到他家一样，哦，直接加进他灶咖走了过去哦。好，那这波呢先回家一下。那看到玲玲在那边，哇，大招直接抢我的灵鸟，我的妈、啊！这时候看到超人，他直接推我，但还好对方的刀锋没看到我。那、哦、这边先扭一下，再扭一下，哦，再抓一下这个哦位置。那来看一下这一波的拉打，这时候队友全员到齐啊，那我的技能稍微冷却，稍微等一下。哦，这边一个二技能又丢空了，不过没关系哦，我们这边呢再稍微等一下，找一个时机，技能又快好，刀锋二技能。晕眩哦，那对方艾米丽直接杀了进来，看到对方后排在更后面的地方，那我们这边看到这个艾米丽过来晕眩哦，吸血哦，直接再一次收掉哦，就是这样，我们就利用这个草丛啊，哦、不停的做一个拉打，因为我们蝙蝠侠的 CD 其实蛮快的，所以你的一二技能的交替呢，你可以造成这个晕眩，又可以回血哦，所以不需要说一定要急着，好像蝙蝠侠就打一套然后就要走，打一套就要走哦，不需要哦。我们可以用草丛做掩护，或者是用队友的这个肉身当掩护，我们就在后面等待时机，因为我们的输出也是蛮重要，也是蛮可观的。来这边大招先开起来，看到对方刀锋抢了我们的这个魔龙，没关系，大招直接给他杀过来，那这个超人应该是走不掉了。那我们这边有两个 DC 啊，对方才一个 DC 啊，怎么可能打得赢？是不是？好啦，那这边呢，上路的兵线呢，直接给他推过去，看到伯顿，不好意思啊，看到我们伯顿呢往中路去支援，这时候大招开起来哦，加速逃逸，来来来，这边看一下这两只脆皮，直接来做一个牺牲打一技能，哇，加一个斩杀，成功的，我也嗝屁了，好、哦。那这个呢还好是对方好像没有打到我，所以呢这颗人头不算对方的，因为我快速的收掉嘛。那这个玲玲呢要遭遇到不测了，这时候看到我们的队友呢包过去，哎、欸、对方的法师跟超人也在附近，这边大招给他撞过来之后哦，加一个斩杀成功收掉哦。那看一下这个可怜的艾米丽能不能抓他，那伯顿呢很可惜没有抓到。那这边把兵线给洗掉之后，我们最后一件装呢带了这个啊、不是倒数第二件装带着狂暴之手哦，那并且呢还是增加一点自己的弹度，这边稍微的等待一下哦，等塔爆，那对方的人呢也差不多快复活，不过这一波应该是可以抓，那对方艾米丽直接杀到正中央来，艾米丽只要不打一个敌人的话哦，他的伤害会被分散哦，哦那如果他打在同一个敌人身上的话会额外造成 50% 的伤害，所以呢如果艾米丽冲过来的话，我们尽量啊多人你知道多人去保护一下、哦，很像奇尔刷大招、哦、大家一起过去分摊一下伤害。那这一波呢能不能做一个 end game 呢，看样子是没办法、哦、那边这边就先拉掉，那并且呢要反一下对方的野，不要让对方呢出来说还有东西可以吃，你懂吗、哦、今天你不弄他，明天他就弄你。那蝙蝠侠呢其实打这野怪呢回血的速度也是蛮快的，来这边这一波队友都杀进去了，而且现在是一个多打少，那看一下对方的这个灵灵出来出来出来，好，我们大招直接绞上去，不过呢玲玲呢是先嗝屁啦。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超人这边闲晃啊晃啊晃晃掉我们的二技能，哎、欸、不错不错哦，这边稍微等待一下这个艾米丽冲过来一个斩杀，但还好我苦了个背起来，我是有复活战甲的，然后再一个一技能哦收掉对方的法师，这时候剩下孤苦伶仃的刀锋，对方直接投降 ，end game，see you guys， 拜拜。